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说到百元大钞，相信我们都喜欢，而且听到这个词儿呢，那个两眼就放光。但是像现在我们平时买东西啊，也都会用手机支付，接触现金的这种情况呢很少。那今天呢，就要跟大家来说一说百元大钞，我们来折一折，可以出现一个凤凰。用这个方法呢，可以很好的辨别真假钞票，一起跟我来学一学。说到这个辨别真假钞票，因为像现在刚才说的，我们都是用手机支付，很少接触到现金了，所以咱们这个辨别的能力慢慢的也就下降了。今天呢，我要教给大家几个方法。首先第一点，也是很多人最常用的一个方法，就是用手来摸一摸这个毛爷爷的衣领处啊，有没有明显的凹凸感。如果是比较光滑的呢，可能就是假钞；如果凹凸感比较明确的话，比较清晰的话，就说明它是真钞。而且我们用纸巾来擦一擦这个地方，红色的地方，它可以能够擦掉红色，它呢可以用纸巾擦下来红色。那么第二点呢，就是放在灯光下来看一看水印。那其实我们放到灯光下，或者是直接拿手机的手电筒来照一照的话，在最左边白色的这个空白区域呢，它是有毛爷爷的一个水印头像的，而且呢还会有100的这样一个字样。那第三个方法呢，我们也可以看一看这个百元大钞正面的右边，它是有这样一个小彩条的一竖列的彩条，而这个彩条上面呢，它也是有100的这样一个字样的。用这一点呢，也可以很好的来进行辨别。那么第四个方法呢，就是我们来折一折。那其实折呀，它是有讲究的。我们可以拿这个纸币呢，来竖向的折一折，就是把这个纸币两边给它卷起来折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对折之后，如果严丝合缝的话，它能够看得出来形成一个椭圆形的这样一个圆圈。那么如果我们是横向的来折的话，它呢是可以折出一个圆圈，并且呢圆圈中间出现一只鸟。那么经过这样折叠的话，如果全部都是图案吻合、严丝合缝的话，那就说明这样一个纸币它就是真钞了。用这几个方法呢，都是可以非常简单并且快速辨别我们这个真假钞的。以上呢就是今天给大家分享的内容，还想要了解更多，记得关注我，咱们下期再见。